现在到底饿不饿？所以我们要去吃东西，所以大家一起准备来了。有 7-Eleven 加糖，吃东西，吃东西，吃东西，还是要去吃麦当劳。吃东西，吃东西，吃东西，吃什么都喝，只要不让肚子再叫。你要喝了，你还想吃什么？我只有看到一些人有嘴巴有稍稍动，大家都是大一，不知道被当的可怕哦。拜托大家跟我一起讲吃东西，吃东西哦。你不理不然的说到了，你不理不然的说到了。你们现在到底饿不饿？所以我们要去吃东西，所以大家一起准备来了。有 7-Eleven 加糖，吃东西，吃东西，吃东西，还是要去吃麦当劳。吃什么都好，只要不让肚子再叫。但过了两分钟，你饿了，你还想吃什么？接下来我们要跟大家玩一个节奏游戏，然后啊，跟刚刚一样，也是讲吃东西，吃东西，然后只是会有一点点点点的不一样，然后我相信大家一定会了，然后现在跟。范一下哦。7-Eleven。吃东西，吃东西。麦当麦当劳。吃东西，吃东西。7-Eleven。就这样，就是大家也要说吃东西，吃东西这样。然后等下如果方伟说吉他吉他社的时候，大家都要说弹吉他弹吉他哦。好，换你们喽，来喽。备来喽。7-Eleven，吃东西，吃东西。麦当麦当劳。7-Eleven，吃东西，吃东西。麦当麦当劳，吃东西，吃东西。三妈臭臭锅，吃东西，吃东西。吉他吉他社，弹吉他弹吉他。三妈臭臭锅，吃东西，吃东西。吉他吉他社，有7-Eleven。吃东西，吃东西，吃东西，还是要去吃麦当劳。吃东西，吃东西，吃东西，吃什么都好，只要不让肚子再叫。但过了两分钟，你又饿了，你什么都吃不饱，你什么都吃不饱。什么都吃不饱，耶！欢迎大家。